亚太音乐榜最受欢迎唱作新锐大奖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奖项，那我们有请我们接下来的开奖嘉宾，中国驻马来西亚大使馆文化处主任高伟先生，以及中国葡剧天后段红小姐。有请。有请。谁来开奖？谁来？段红来开奖。第九届亚太音乐榜最受欢迎唱作新锐大奖，许嵩。好的，哇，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许嵩。不愧是最受欢迎，真的是最受欢迎啊！我们掌声就说明了一切。好，欢迎许嵩。好，谢谢亚太音乐榜，谢谢我的歌迷朋友，谢谢我的唱片公司海蝶音乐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，也谢谢我们的颁奖嘉宾，谢谢。想象之中雨过一道彩虹，抬起了头，瑟瑟微色天空，想象之中付出会有结果，毫无保留信奉你的承诺，想象之中这次要来很久，我领略过你眼里的温柔，冷热了以后你忽然的冰冻，判若两人都给我去牵手，想象中很不同，想象中一切都和后来不同，我却曾经那么心动，你没想象中那么恋旧，回忆换不回你的温柔，最后也不是故作冷漠，转过头我怎么有一滴泪落，我没想象中那么脆弱，分开后心容也没消瘦，一起踏过了几座春秋，领悟了爱不是追逐占有，这次要来很久，我领略过你眼里的温柔，我热泪以后你忽然的冰冻，判若两人丢给我去牵手，想象中很不同，想象中一切都后来不同，我去手中那么恋着，回忆换不回你的温柔，最后也不是故作冷漠，转过头我怎么有一滴泪落，我没想手中那么脆弱，分开后心容也没消瘦，一起踏过了几座春秋，领悟了爱不是追逐占有，你没想象中那么恋旧，回忆换不回你的温柔，最后也不是故作冷漠，转过头我怎么有一滴泪落，想象中那么脆弱，形容也没消瘦，一起踏过了几座春秋，领悟了爱不是追逐占有，
谢谢。